彷彿此時歡樂，彷彿也是難忘。誰愛你，誰護你，此事明白。誰可將明天的一切預告？是苦是甜是真，驟然是假，始終都幻變。一切如何辯證怎對應？世事何曾是絕對？彷彿此時真實，彷彿也是美夢。沉醉你迷惘你多少揣測，旁觀的誰可解心裏妙態？是與是情幻想，無形沒終止，夢境多變遷。傳統的成長中早已來人，是美還然是醜？如何定分界？多麼古怪！世間來甜辣酸苦，完全是心態，是最奇妙。多謝晒支持。